Hello 啊，小伙伴们，嘴还飘了。阳了我，阳呢症状跟你们谁都不一样。我这也不疼，那也不疼，我脸疼。发型可以哎，真的。我先阳第三天，我家阿姨特别逗。卡洛斯，不行，我可能中招了，现在浑身疼，腿脚也不利索了，我这样是不是就能免疫了？自我隔离中，阳 ING 还没有变成阳过。我媳妇负责着，相当于是我们的家庭大摆。一线人员，先喝汤。他负责给我送水啊，送饭啊。他不需要恐慌，对好日常的消毒和之间的安全距离，并给一些常用物品就可以了。应该算是第四天了，就是头疼。我看网上很少有人说这个，就放屁。我的妈的，平均一分钟就形成一个屁，多喝水，没别的。到黑夜半年之后，会是新的白昼。出意外我也阳了，昨天40度。我发自肺腑的想说，国家真的是保护了我们很久，我们呢也不能给国家丢脸。调整好心态，多喝水，戴好口罩，不举脚，大家一起度过难关，加油加油加油。